今天介绍的是声光魔人大坦克车，帅气的军事迷彩的风格，还有许多有趣的声光效果可以玩哦。这款坦克车它的外包装是开装式的设计，然后你可以看到它整体的车子的颜色以及大小，而它的右上方这边有提到它是适合3岁以上的小朋友。然后下面这边还有说到它具有的声光的效果，还有惯性原理，以及它的这个早教的一些故事内容。这整体呢是非常的丰富的。那搭配呢，它是一个仿真的一个帅气的造型，看起来非常的酷炫，小朋友一定会很喜欢。那在它的背面这边呢，是有它的示意图以及功能的这个说明。那它特别的这个特色就是它炮管也可以去移动。那待会影片后面会再做详细的介绍。那再来呢，它的这个上方这边也有这个手把的设计，所以你很适合让小朋友携带出门，或者是用这个精致的这个外包装当做一个送礼，也非常的适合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介绍它的整体的外观。那它呢是采用这个军事迷彩风格来去做的一个设计，然后整体呢都是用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，所以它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个设计。对小朋友来讲呢是非常的安全，那父母也可以很放心。那再来呢，它具备这个声光的功能，所以它有需要装入这个电池。那它是里面就有内建这个纽扣的电池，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绝缘片，只要把这绝缘片一拿开，它就会开启它的这个声光的效果。那这边的纽扣电池如果没电的话，就要自行的来去购买新的电池，把它装上去就可以了。那特别要注意就是它的这个绝缘片呢，一定要保留着，因为呢，它可以去避免这个纽扣电池的电力流失，所以小朋友玩完只要再把它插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接着来介绍它的这个功能玩法。那其中一个呢，就是它的这个炮台这边，整体这个上方这边就是它的主要的这个炮台。那它呢是可以360度的去做一个旋转。像这样，那小朋友就可以自己去模拟控制这个坦克车的一个方向。那它这边也有这个炮管，是可以上下的这样子移动，然后搭配这个炮台呢，可以去左右的来去操控。那再来呢，它具有这个惯性模轮的这个行驶。那它的后轮这边是采用橡胶轮的材质，然后也是模轮的一个设计。那惯性模轮呢，也就是小朋友这样子轻轻一推，那这个坦克车它就可以滑行一段的距离，所以是非常的适合幼儿的。那当然，你推得越大力，它就会行驶得更远。那再来呢，介绍它的这个声光的效果。可以看到炮台的上方这边有4个按键。那当我们按下任何的一个按键的时候，在炮管发出这个红色的灯光。那我们要首先就是先把这个绝缘片拆开。那它会先有一段的音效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它的炮火的音效。那可以看到前面这边也有它的灯光。当我们按下任何一个按键的时候，灯光都会闪烁。那再来红色的这个按键是故事，早教的故事，总共有3篇。乌龟和兔子比赛长跑，毛毛虫。这是第2篇的故事。那可以陪伴小朋友一起的来去聆听。国文常识是以学习广播进
再来黄色这个按键呢，是它的这个音乐，很欢乐的音乐呢，总共有6首，小朋友可以搭配音乐来去玩这个坦克车。换下一首就是再按一次。那最后一个蓝色的按键呢，是这个欢迎的一个音效。小朋友，宝乐新玩具乐园欢迎你。那以上呢，就是它所有的这个声光的效果，非常适合幼儿的声光玩具车，还有有趣的机关可以玩，一起带小朋友认识这款帅气的坦克车吧。